你好，请问需要什么？热拿铁加一份提拉米苏，谢谢。好的，稍等。天哪，是沙发吗？罐头妹，每天看你的微博已经是习惯了，你治愈了我，谢谢支持，爱你们哟。你好，您的咖啡。谢谢。天哪，你就是罐头妹。我都有点语无伦次了，你能不能加关注啊？没问题，以后多多关注罐头视频哦。没问题。睡醒啦，这条微博赶紧更新，今天还有三个文案没有给我审核，4点之前必须交上来。祝你好运。期待这次与贵公司的合作，我仅代表罐头视频和贵公司签约，希望我们能先完成1亿的小目标。感谢罐头总厚爱，给我们这次机会，我们一定会加倍努力的，一定不会让你失望。来来，给我们拍个照。哎，老总们看这边，笑一个，好，再来一张。你好，有什么需要帮助的吗？你好，我是无敌企业销售经理，这是我们新产品，国家跳着去选择，我想也是您和您公司的选择，试一下吧。不好意思啊，如果您再不走的话，我要叫保安了。不是，我这是良心产品，推荐给您。喂，保安部吗？来一趟罐头视频公司，这里有个死推销的。哎，麻烦能把死字给去掉吗？保安。哎，给个机会，新产品。哎，谁知道？王大哥试一下，王大哥，走，王大哥试一下，王大哥。帅帅医生，我按照您的方法，每天跑步，按时吃药，多和朋友聚会，现在心里真的舒服多了，也不觉得抑郁了呢。一定要坚持，有什么问题随时都可以来找我。哎，这个是专门为您选的，希望您喜欢。谢谢你，我很喜欢。你个骗子，吃了这么久的药，一点用都没有。你这个狂躁症需要时间来慢慢调整。你竟然说我是狂躁症，专门为你选的大骗子，呸！帅帅，你大学学的什么专业啊？我学的计算机。那你现在是什么工作？我当网管了。那你学的什么呀？我大学可是学的设计。那你现在在干嘛呀？我现在是一名 Internet Red。什么是 Internet Red？ 网红。感谢大家收看《星期五来了》，记得搜索罐头视频，关注我们哟。